世界上真的有长成这个样子的鱼吗？把它从收藏品店里买下来之后，我就一直很好奇，于是我便在网上到处寻找。结果一个四川钓友提供了线索，说在川西高原寒冷的溪流里能找到这种绝美的冷水鱼，不过路途艰辛，而且还是在高海拔地区做钓，会非常辛苦。但为了一睹真容，我立马带羽泉飞去四川找他。哇塞，王一博，我们从成都开了3个小时的车，然后到川西的山里面来了，盆地到山地啊，海拔下从几百米一下到了海拔2、3千米的地方啊。刚才我们换个涉水库都喘的不行啊。然后这条路旁边那里就是溪流了，我们待会儿沿着这条溪流一路进山，看看能钓到这种最美的溪流鱼。走吧，钓友在那边等我们了。王一博，现在这个河谷里面的温度非常低，大概能有多少度？10度，超级冷。对，而且我们还带了这种扎厚的涉水库，不然人在这种冰水里站着根本扛不住啊。钓友说他们在河边等我们的时候已经中鱼了，中鱼留着了那个坑，我们都没钓，我钓了一竿，中了1条，我都没钓。我去啊，这里啊，里面有几十条。钓友说这是组合道旁边的一条小水坑，很多路过的鱼都喜欢游到这个水坑休息，是必中的钓点。钓法很简单，就是用这种长得像小鱼一样的假饵吸引鱼咬钩。来，王一博，你先抛。哎，你这真到鱼了，来，我来抛。我还说你，咱俩无敌了，太难了。是啊，全是树啊，这一不小心就挂到树上去了。哎呦我去，又挂，完了啊！你看得这么把饵弹出去才行。但抛了好几竿都没动静。钓友说水坑里的鱼被我俩惊到了，估计没戏了，就带我们到组合道一路溯溪往上游钓。鱼都藏在这种急流旁边的小坛子里。就说因为鱼在一直往上游溯溪就会比较累，所以他们就会待在这种小坛子里面休息。所以说这里是最藏鱼的地方啊。像这样子的小深坛子前面还有很多。王一博，那里看到没？钓手打过去有鱼的话，立马就吃了。慢点，王一博。为了钓点鱼也太不容易了。你看那边还有一大片这种坛子，完美啊！哦，我贼准，我正好打那个位置了。这里要踩稳哦，要过河了。他再瘦2斤我都过不来。被冲走了是吗？对啊。又找了2个水坛子，王一博你走太慢了，我先来打了，先打先中啊！就这样一口气走了1个多小时，腿都冻麻了，但也不知道为啥一条鱼也没见到。钓友也纳闷了，但他说没关系，这附近还有几条溪流，虽然路会更加难走，但肯定能钓到鱼。这是我们第2个标点，该说不说景色还是很美的。第3个钓点，刚刚那个钓点没有鱼的，那边是吧？哎，第4个，但是这里看起来不错。如果要是下一个点再钓不到的话，就没办法了。钓友郁闷了，说啥附近的溪流都快逛了个遍了，怎么就一条鱼也没有？哎呦我从中段开始已经不是我的了，就感觉四肢分家了。为啥呀？走分家了，累的呀。这里是钓友不常来的一个钓点，但钓友说也就只剩下这一个地方没带我们逛过来。哇，真的快累吐了，我抛竿子力气都没有了，王一哥。哦，中了！哇！我随便一丢中了！我已经放弃了，我快要放弃了，竟然中了！真鱼比模型还好看啊！兄弟们，身上的点就跟画上去的一样。钓友让我们接着钓，有一条出现，就证明附近还有很多条。王一博，我刚刚就在那个石头后面，你看到没？那个流速比较慢的那个水里面种的，他就在那里休息。这种地方真的有，你加油，王一博！但万万没想到，突然开始下雨。钓友说，川西这边一旦下雨就要赶紧撤离河谷，不然会有泥石流的危险。快走吧！哎，王一博，到头了还是没有解锁到，灰溪中的人是你啊，王一博呀！行了，我等了，你们出来吧。这时，钓友说，在离这里4个小时车程，还有另一种超美的稀有鱼种可以带我们钓。我们立马驱车前往。你敢相信，在东北国境附近的鸭绿江里，生活着比胳膊还粗的巨型马口鱼？去年差不多有5亿人看我带了羽泉，全国各地寻找巨型马口鱼后，终于在东北的鸭绿江勉强结束。但当地钓友说，我们钓的还是太小，当地真正的大马口比小腿还粗。正好这2天出差经过，我俩决定再去挑战一次，看看究竟能不能钓到当地钓友口中的巨无霸。上一次口罩时期，江里不给下船嘛，我们就只能在岸边钓，然后解锁了那条26厘米的。那么最近允许下船了，就可以去一般人去不到的钓点钓真正的巨马。而且上次说实话水浑钓的不是特别好啊，今天水还挺清的，水清就是好兆头啊。对啊，而且今天就是感觉有一种莫名的自信，不知道哪儿来的，就是能中感觉。对，就感觉我今天能中，是吗？
钓友说，沿着中朝边境一路往上游开，就能到当地的神仙钓点。开了2个小时，终于到了江的上游。钓友说，这里曾经是本地鱼最后的地方，而且很久没有迎过来了，应该下第一竿就能中鱼。钓法很简单，因为这里的巨马爱吃江里的小白条、小鲫鱼，所以要用这种长得像饵鱼的亮片丢到岸边。巨马特别喜欢待在岸边捕食，见到就会一口吞掉。但抛了好几竿，一点动静也没有。3年前吧，就是你俩现在已经上个5、6条，抛几竿上几条，扔里就有，就这个点。我去，钓友也很奇怪，抛了这么久咋就没动静？但钓友说别着急，有可能这2年位置变了，但肯定就在这附近。让我们接着沿江搜索。真闹挺啊！来了，我来了！哎，来了！小崽子啊！啥呀？这啥呀？这是白条吗？这马口啊，本地最小的一只马口，其他地方我觉得正常，在这个地方感觉有点过分了。其他地方感觉都是小的。你们钓过这么小的马口吗？没有。异口同声啊！来全国天花板的地方钓了一条地板砖马口，回去吧。我觉得可能都在北朝鲜这边。钓友说，有可能鱼群都跑到对面了，但船只没法开过去。说等吃完午饭，他知道有个地方可以钓到对面的鱼。早上钓鱼冻死我了，这地儿温差真大呀！早上咱们坐船的时候风特别大，所以早上的话会比较冷。这真是死点，我觉得除了知道的，应该没人会来吧。这太累了。滑雪场在旁边。跨过鸭竹涧，瞬间理解了当年战士们的辛苦。我这里离朝鲜就这么近。看到没？对面房子就是朝鲜了。钓友说，对面不允许对面的人下河钓鱼，所以水里的鱼非常多，只要足够使劲，能抛到对面，应该就能轻松中鱼。钓了半天，但还是一点动静没有。走吧，这点感觉挺好，老好了。去年我去年的时候，我来的时候，我跟这边走边抛，看钓，一抛第一竿上鱼。钓友有点郁闷了，不过钓友说没事，带我们把江边抖走一遍，不信中不了鱼。这是我曾经报货的地方。这边，这边，那边，对，这边。这把江都灌出漏皮人了，还是一条没。江有没有人？要没下去水呢？有啊。钓友实在没招了，说他亲戚家的鱼塘里应该会有马口。我们大老远来，说不能让我们空手而归呀。有事我就跟他打招呼，认识。实在钓不到鱼了，去那鱼塘钓吧。我们太惨了。那塘子都没鱼吧？那我就金盆洗手，受不了这屈辱，侮辱人呢吗？这不是骂人。钓友说，可能最近亲戚家也没网到马口，所以鱼塘里钓不到了。这下他可真没办法。一个的马虎不拉不倒的，我最多是去年拉网一网拉了1桶马虎，那个时候马虎多，嘎鱼、鲫鱼、螯好、沙包、鲶鱼。现在你上大江找一条大鱼你找不着，根本没有。为什么？就这是什么不知道，这是什么原因？挺怪的哈。今天水还挺好，你看看。大爷说，从去年11月份那场大水发完以后，江里鱼情就不咋地了。这2天更不知道为啥，连一条鱼也见不到了。等等，去年10月不就是我俩来的那个时候吗？但就在这时，一个辽宁钓友发来消息说，鸭绿江下游巨马泛滥了，应该就是去年的大水从我们现在这个地方冲下去的。这哪里能有？我立马带雨圈前往。